哎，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小黑，欢迎你再度收看林园本铺的视频教室。哦，那今天我们的第四堂课程呢，其实是要把 Facebook 广告投放技巧最后一个，也是最重要的一部分来做一个讲解。那如果你前面三堂课没有看过的话呢，如果你在 YouTube 看到的话，请在画面上的左上角，左上角有前面三堂课的连接。那如果你在 Facebook 上面看到呢，请点回影片的页面，然后在下方影片的叙述里面也有前三堂课的连接。小黑在这边希望说先，各位先，如果你是第一次先看到这段影片的话，请先去把前面三堂课的课程把它先看过一遍，才知道接下来我们为什么要做这些事情。那我这边就不再多重复，但是我们这边还是先来简单复习一下前面的我们所提到过的 Facebook 投放广告的一些心法。最主要的呢，第一个，我们的 Facebook 广告要能够带出社群讯息以及动态消息，为什么？那请看我们前面的第二堂课程，我们有提到说为什么要能够带出社群讯息以及动态消息。那还要为了要降低我们的行销费用，所以说我们的 CPC 费用，也就是单一点击的次数的费用，我们必须要降低。那我们必须要先达到所谓的提升点击率，也就是 CTR 的部分，以及增加广告点使用者点击广告之后所产生的活动，我们称之为即刻力。比如说点广告之后按赞，或者点广告后投放活动广告，点击之后他按参加，这个所谓的即刻力的部分，提升 CTR 以及增加即刻力，才能有效的降低我们的 CPC 费用。那达到以上两点，便能有效的利用 Earn Media Pay， 能够有效的利用 Pay Media 带出 Earn Media 的部分。而这个部分我们在第三节课有提到。OK， 那如果你还不了解我在讲什么的，请记得回去收看一下前面的课程。我们今天先回顾一下，如果你平时有追踪我们的粉丝专页的话，粉丝专页我就不多说了啊，大家都知道是哪个粉丝专页哈，知道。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今天的粉丝专页上面贴了两个图片。好，我问各位说，为什么这两张图到底哪里不一样？同样都是使用者按赞。你会发现同样的都是外部的网站我们看上面这个图上面的图里面就是我这几天写了一篇所谓的从使用者习惯谈社群媒体的运用的部分你会发现有使用者按了这个赞，结果呢他说这位同学说谈使用者和其他几个专业按赞，奇怪了，我明明是网站啊，为什么是专业呢？我们看看下方其他人按的连结按的赞，你会看到说其他人按的连结，他是说一条连结赞，这到底为什么会有这么不一样的地方？这个就要从我们的粉丝专业的建立方式来讲起了。我们都知道粉丝专业建立方式，其实严格说有三种。第一种就是你用一般的你平常申请的 Facebook 账号，那去成立一个粉丝专业，这我们称之为叫用个人账号去建立粉丝专业。第二种呢，也就是所谓的商业粉丝专业你可能是用商业账号什么叫商业账号？请上网搜寻一下商业账号这四个字你就会看到何谓商业账号的部分以及为什么要成立商业账号那这是我们以前最常提到的两个粉丝专业。那我们今天提到的什么第三个呢，就要称为说叫做是所谓的 OG 粉丝专业。什么叫 OG 粉丝专业？我们都知道自从 Facebook 开始有了赞鸟之后那大家就会开始在那个一些网站上面按赞放置赞钮的部分，让使用者去按赞。那我们回想一下，这个东西是不是跟我们的粉丝专业很像，对不对？是吧？所以说你会发现我们通常会在粉丝专业上面按赞之后，就会成为某某粉丝专业的粉丝。那如果在网页上面按赞，有没有办法成为粉丝专业的这个网站的粉丝吗？答案是可以的。我们来看一个例子。我们看到刚刚我们介绍那个有使用者按过赞的例子，我们看到说这是刚刚那个网页也就是我们那个从使用者习惯谈社群应用的这个页面，你看到下面的赞钮是不是跟你平常看到的不太一样？你会发现到说怎么比如说你是网站管理者，怎么后面多了两个字一个是管理页面，一个是精准行销。那我们点进去管理页面一看，
后你会看到说，哎，怎么出现了一个很像粉丝专业的东西，这就是我称之为所谓的 OG 专业的部分。所谓的 OG 专业，就是经过那个 Facebook Open Graphic 设定之后呢，当只要使用者在你的网站上按过赞之后，它就会自动的产生一个像是粉丝专业的专业。那这个专业跟一般的专业不太一样的地方是，一般的使用者是没办法进来的。好，这个粉丝专业只有那个管理者可以进到这个页面。那一般的使用者如果点击到这个连结的话呢，他会直接跳到的是好这篇网页的连结。那这跟我们的粉丝，我们要讲的所谓的 Facebook 广告投放有什么关系呢？还记不记得我们之前有提到过，我们投放 Facebook 广告的时候，我们需要带出所谓的社群信息的部分。那是不是我们希望说，如果有使用，如果我们投放外部广一般的外部网站的话，并不会带出所谓的社群讯息的部分。那如果你想要让外部网站能够带出社群讯息，也就是能够按赞的话，那其实就是要透过我们的 OG 粉丝专业，先把一般的网页变成粉丝专业之后，我们就可以在 Facebook 广告投放的后台里面看到，我们看我们的目的页面里面，这时候多出了在粉丝专业多出了使用者习惯谈媒体社群媒体的运用这个专业，一样点进去之后，你会发现它就可以变成说，那这个广告你看我们看到它说连接区哦，点这里就会连接到广告的目的页面，我们点一下看是不是回到那个案例页，好，你会看到说是不是它就会回到了从使用者谈社群媒体的运用的部分。那从这点我们就可以非常清楚地了解到说，如果我们要让外部网站带出社群信息的话，我们就必须要利用所谓的 OG 粉丝专业，也就是在我们的一般网站上加上一段程式码，让它可以使用者点赞了之后就产生粉丝，就变成了 OG 专业，然后可以方便我们在投放广告的时候进行投放。那到底要加哪一段程式码呢？我们现在再来看一下。好，其实这一招我们很早以前在零元本铺里面其实就已经讲过了。哦，现在你就如果你边看影片的话，就把那个零元本铺的皮克邦的部落格打开。好，你看到首页其实就有一篇置顶文章，里面就有一篇关于 Open Graphic 的那个一些相关文章的整理。其实我在之前已经写在所谓的 Facebook 教学 Open Graphic 啊，不要浪费你得到的赞里面了。好，其实这篇文章里面就告诉你说，其实你必须要设定重要的 meta， 好，也就是在你的网页的程式码上面加上所谓的FB 冒号 APP 底线 ID 以及 OG 冒号 type 这两个那个 meta 属性。那只要你设定这两个 meta 属性之后呢，以及再加上在那个 HTML 中那个的那个标签栏位里面再加上所谓的这两段程式码，以及不要忘记了本身的赞钮必须要使用的iframe 格式是没办法有所谓的管理页面的产生的，你一定必须要使用 XFBML 的格式，好，那同时加上 Java SDK 的部分。那这样的在几个条件满足底下，只要使用者点了赞之后，它就可以成为 OG 粉丝专业，也就是说我们在未来我们的网站里面要投放广告的时候呢，也就能够让它有赞的功能。那有赞跟没赞的广告到底同样是投外部网站，那到底这两者有什么样的差别，我们来看一下。好，我们就来看这个加了赞之后的外部网站的网页的投放的广告的成效。好，你可以看到说，哎，这边有个广告，香港自由行3天或4天。好，那你看到这是我们之前建立的广告，你看到我们点回去看，是不是跟我们刚才讲的一样？是不是 到了 OG 专业去了？哦，不对，因为使用者看到了，因为看这是一般使用者会看到了，所以你看，哎，他跳回了去香港自由行3天或4天的。哦，那你看到了，这个我们就不打广告，我们继续往下看。你看到说是不是下面有没有它是不是有加了一个admin page 因为这个广告没有把繁中化，所以说它是不是广告里面我们就看到它不仅投放了广告，它是一个投放外部网站的广告，可是它的点击率平均有多少呢？将近有零点
0.093%。好，那你会看到平均也是有几天都没有投放广告，所以你看到0.165、0.127、0.168、0.215啊，这几天比较低的，好像是假日的关系。好，你看到这样子。你会发现其实平均来讲的话，几乎每一档广告都逼近在 0.1% 以上。好，这对我们广 Facebook 广告投放 的点击比例来说，其实比一般的单纯投外部网站的广告还要来得多很多。那这个除了 OG 粉丝专业投放广告除了本身点击率可以提升之外，还有怎样的特色？也就是说，你看我们今天针对的产品是香港自由行三天四夜， OK， 一般的 Facebook 广告你投放完了哦，使用者点击完了就没有了，下一次你想再找到这些客户怎么办呢？当你使用者对你这个粉丝专对你这个网站有兴趣按下赞的时候，是不是同时意味着这些使用按下赞的这些使用者也是你的粉丝？那他是不是对于香港自由行有相当大的兴趣？那今年过完了，明年如果我们再想，或是接下来下一季有新的所谓的那个香港自由行，或者其他香港相关行程的广那个的优惠，我们想投放的时候，我们是不是可以率先到我们的 OG 专业进来？你会看到哦，广告哦，你看到这个 Facebook 广告效益出，你看它原本 Connect 数哦，也就是说这边也是所谓极客力的部分 ，Connect 数只有131，但是实际上成为粉丝的将近有308人哦，这308人其实就是我们的未来的目标客群，他已经对香港自由行三天或四天哦这个议题是有兴趣的。那接下来如果我在下一次我要再推一档香港自由行的优惠的话，是不是非常的有绝大的比例它可以成为我们的客户？这就是我们今天所要讲的，当我们要投放 Facebook 广告的时候，如果我们想要投放外部网站，请记得先利用所谓的OG Open Graphic 的设定，让使用者点赞之后能够成为所谓的 OG 专业，在成为 OG 专业之后，再来我们投放广告，它才会有带出所谓的所谓的社群信息的这个部分。而这个社群信息的部分，可以一方面可以提升我们广告的点击率以及那个对于使用者的兴趣之外，另外一部分是可以帮我们做所谓的名单的收集。这些像这些粉丝专业像那个香港自由行三天四夜这个部分的话，未来使用者我们想推更新一层优惠，也可以再做广。那另一波的广告，这其实可以运用在一般的电子商务或是任何的旅行社啊，或是反正单一产品上面，其实你可以这个 OG 专业不只可以投广告而已，一方面也是所谓做所谓的使用者可以调查使用者的那个兴趣到底是什么。 OK， 那相信讲到这边如果你本身没有那个技术的话，你可能听得有点不飒飒你可以请你的那个贵公司的工程师请他来看这一篇关于所谓的那个 Facebook 教学不要浪费你得到的赞在林园本铺的我皮克邦的部落格就可以看到那首页就可以找到这篇网站了那接下来你要怎么投广告，我相信各位都已经很清楚了。 OK， 我们 Facebook 投放广告技巧的四节课到这边告一段落，之后我们会有陆续的新的课程会提供给各位，谢谢。